来了来了。小黑，你在家呢？姐，你怎么来了呀？我今天来啊，看看你们，看看我妹妹。肉肉呀，她今天没在家，她出差去了。肉肉出差去了，那她出去几天啊？她这估计得下个星期才能回来。哎，你看这肉肉也不在家，你还是等下个星期再来吧。这进来也不方便呀。那行，那姐啊，等肉肉回来的时候再来。那我走了啊。行。哎，这屋里是谁啊？姐，就是我朋友，你看什么呀？哎，没事儿。你看你这穿的什么呀？进来转给我丢人，你还是走吧。走吧走吧，哎呀，别看了，你赶紧走吧。那行，那我走了啊。行行行。这怎么回事啊？哎，算了。肉肉呀，来先坐。你说我这样把你姐给赶走了，会不会有点不太好呀？小黑，没事的，到时候等我病好了，再给我姐解释。我这样对咱姐，心里还有点过意不去呢。你说咱姐平时对咱俩也挺好的。小黑，就是因为知道咱姐对咱们好，所以才不把我生病的消息告诉她。我怕她又为我担心。我明白，肉肉。小黑，你也知道，我啊是抱养的，我妈、我爸走得早，从小都是我姐一直在照顾我，我不想拖累她了。她要是知道我这个病啊，肯定会砸锅卖铁的给我看病的。如果还看不好的话，她肯定把老家的房子也给卖了。唉，她为我付出的太多了，我不能再拖累她了。唉，我不是怕卖房子，我是怕卖了房子再治不好我这个病，到时候再拖累我姐了。肉肉，别说了，你放心，你这病呀，我一定找最好的医生给你看，我不会抛弃你的。老公，真的太谢谢你了，不顾形象的去演这个坏人。姐，你说说你们两个，也太过分了吧！这么大的事儿怎么能瞒着我呢？姐，是我让小黑瞒着你的。姐，你也别生气，也别怪肉肉。其实刚刚那样说你，我心里也挺过意不去的。我不是生气，我是着急。你们说，我妹妹生那么大的病，我能不着急吗？姐，我们不告诉你是不想增加你的负担，你这自己一个人也挺不容易的。是啊，姐，你为我付出的太多了，我不想再拖累你了。我的傻妹妹，什么叫做拖累我呀？这个世界上我就你一个亲人了，我不帮你帮谁啊？姐，这行了，别说了，你们还担心我卖房子？你说说，我妹妹都没有了，我还要那房子干什么呀？肉肉啊，你说虽然你是咱爸妈抱养过来的，但是我从小就把你当亲妹妹一样对待啊，难道你就没把我当成亲姐姐吗？这么大的事儿都要瞒着我，不告诉我。没有姐，我是把你当做我的亲姐，就是因为我把你当成我的亲姐，我才不敢告诉你，怕拖累你。姐，以后我不敢了，以后有什么事儿我肯定和你商量的。是啊，姐，肉肉呀也没别的意思，就是怕你担心。姐，你别生我的气好不好？行了行了，我没有生你的气，你也别着急，你这病啊拖不得。要不这样吧，咱们今天啊去医院再去检查检查，看看到底是怎么回事，行不行？姐，这哎，行了，别说了，走，咱们去医院啊。
行，走，来，慢点。小黑，你给我出来！你干什么呀，小黑？我问你，我给你家压的彩礼钱，你妈什么时候还给我啊？小黑，还什么还呀？那彩礼钱我妈都没说要拿过来。不拿过来，这谁家压的彩礼钱不拿呀？再说了，我还急着用呢。小黑，当初结婚的时候你也没说要拿回来啊。这我妈她养我，她也不容易，不拿。还没说要拿过来，这谁家结婚不把彩礼钱拿过来呀？人家隔壁的老张家不也拿过来了吗？小黑，那你不能和别人比啊，这拿过来的人也不多啊。不多，这再怎么着也是我的钱呀，那是我爸我妈东跑西借借出来的呀，什么时候还啊？小黑，那借的钱，我们两个可以慢慢还呀。谁要和你一块儿还呀？这钱你等得起，我等不起。我跟你说，今天呀，去你妈家，必须得把钱给我要回来。我不去。你不去是吧？走。我不去，小黑。你给我过来！小黑，给我过来！赶紧叫你妈出来，把钱趁早还给我。小黑，再回去行不行？这我妈那身体本来就不好，到时候别气坏了。回去什么呀？我都来这儿了，赶紧叫她出来还我钱。小黑，咱们回家吧，走。回什么呀？赶紧！我跟你说，今天这钱我要是要不回来呀，看我回去怎么收拾你。这，小黑、肉肉，你们怎么来了？你这糟老婆子，什么时候把我压的彩礼钱还给我呀？小黑，你怎么说话呢？她可是我妈。她是你妈怎么了？就算是天皇老子，也得把钱还给我。行了，小黑，你们两个别再吵了。小黑啊，算妈求你了，这个钱啊，妈以后还你行吗？以后还？你这还能活多久呀？你死了谁能还呀？小黑，你不要太过分啊！你还说我了？你顶嘴啊你！长本事了啊你！小黑，你也太过分了吧！你为什么要打我女儿啊？妈，闺女，打他？我打他怎么了？我跟你说，今天这个钱要是不还给我呀，我连你一块打。小黑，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那钱我们两个慢慢还，咱就别打扰我妈了，行不行？我告诉你们俩啊，这2万块钱今天不给我拿出来，给你们没还。小黑，你怎么还好意思说？当初咱们结婚的时候，你只拿了2万块钱，你到现在还给我要。2万怎么了？2万不是钱呀，这1个月工资你才多少呀？还说2万不值钱呀？好啦好啦，小黑，这2万块钱啊是妈用了。你哥不是做生意吗？前一段时间他手头紧张，妈就把这个钱给他了。等你哥以后有钱了，会加倍还给你，好吗，小黑？还还钱呢？就他那点本事，拿什么还呀？不赔钱才怪呢他。小黑，你怎么说话呢？那可是我哥呀！你哥怎么了？他和我有关系吗？行，你们俩不还钱是吧？那行，我今天就住在这不走了。你臭婆娘！哎，小黑，你，妈，你怎么了，妈？小黑，你赶紧把妈给气的。肉肉，妈没事儿，妈休息一下就行了。你个死老太婆，还装呢你！别以为你这样装，我就不让你还钱了。哼！妈，我扶你进屋休息。行，来，妈慢点。矫情什么呀？使劲装，再装！哼！小黑，你太过分了！我告诉你，我过分？哼！这欠债还钱，天经地义的事儿。小黑，那是欠你的钱吗？那是当时我们结婚时候的钱。咱们结婚的钱
那怎么跑你哥手里去了？那不是我哥的急用钱吗？你哥急用，我就不急用了呀！你还顶嘴啊你！小黑，怎么了？你还问我怎么了？你怎么打肉肉呀？打肉肉，我打他怎么了？还不是因为你！我跟你说，那2万块钱赶紧还给我。 2万块钱，小黑，我没想到你竟然会因为2万块钱打肉肉。行了，咱俩呀也别再废话了，今天赶紧把这2万块钱给我，我这还有事儿呢。小黑呀，当时咱妈给我这2万块钱的时候，我知道是你的钱，我当时也和咱妈说了，到时候会双倍还给你。我没想到呀，你会这样。这张卡里现在有5万块钱，本来呀我是准备给你的，但是看到你现在这个样子，你想都别想。 5万块钱，哥，这都是误会，我知道不该打肉肉的，我错了，哥。肉肉，咱妈呢？哥，咱妈被小黑气的，在屋里休息呢。哥，我没气咱妈，你也知道她身体不好，她就自己晕倒了。行啊，小黑，我没想到你竟然是这种人。哥，我知道错了，你就把钱给我吧，哥。小黑，没想到到现在了，你还想着要钱，难道你就不想想以前吗？以前我妈她对你多好呀，还有我哥他帮咱多少，你难道就不记得了吗？那个时候你也疼我，我们的感情多好呀！现在难道你就为了那2万块钱，就要和我们争吵，一直争吵下去吗？肉肉，我知道错了，哥，你们就原谅我吧。哥，这钱我不要了，你原谅我吧，哥。哼，你呀，好好反省反省吧。肉肉，走进屋看咱妈。不行，我也得进屋给妈好好道个歉。妈，我错了。